笨鸟，从下面走，窗户打开了。笨蛋，有一只鸟不小心飞到我们办公室里面来了。我们看是哪里了？啊，这个上面还能飞得出去吗？现在这个办公室已经没什么人了，估计要飞出去就有点难了。那窗子全部都关了，飞不出去了。这边，嘟嘟嘟嘟嘟，把窗户打开啊！看它这个样子，应该是飞不出去哦。把它从这边赶出去。看，好可怜的一只鸟，好可怜的一只鸟。嘟嘟嘟嘟嘟，走了，去那边，去那边。哎，这个应该是个小鸟，这个鸟好小。哎，这只鸟还很小。走了，从那边走了，从那边走了。我是那里嘞。看来我要把所有窗户都打开才能飞得出去。这只鸟估计要不然困死在办公室里。这个鸟是不是真的认不出玻璃啊？窗户都给你打开了呀，你还能飞出去？来，打开了，看看能不能飞出去。下面，从下面走，从下面走，笨鸟，从下面走，窗户打开了。笨蛋，哎，走了吗？飞走了吗？飞走了吗？还没有啊。从下面走了，上面窗子打不开啦。你从下面走了，对，从下面走了。那边啊，那边下面。哎呦，这里啦！哎呦，你从下面这个地方走了，你飞哪去啊？你这样飞不累死去？飞下面了，别飞那么高啦！嘟，下面了，从下面这个地方来，一下子就钻出去了呀！对了嘛，哎呀，走了，终于走了，我把窗户关一下。